男人在开车的时候忽然戴上了防毒面具，只见他打开一罐毒气，坐在后排的夫妻俩瞬间变了脸色。车子在大路上疾驰而去，一股毒烟透过窗户弥漫出来。不久后，男人红着眼摘下面具，然后将尸体运回家中，并用冰块把它们封藏起来。男人担心自己冷冻尸体时发出的噪音会引起楼下邻居的怀疑，便拎着礼物来到楼下向饱受噪音折磨的女孩道歉。쓰신다고요? 네. 이젠 소리 안 날 겁니다. 세상이 참 흉흉하죠. 층간소음으로 살인까지도 나니까요. 女孩迷茫地接过礼物，见男人离开后就关上了门。大叔回到楼上之后，开始用凿子敲击包裹着尸体的冰块。第二天，大叔正要开车离开，却被一阵手机震动声吸引了注意。他发现声音是从车子下面传出来的，俯身一看，车底竟然藏了一个手机。他一心大起回放行车记录仪，发现竟然是楼下的女孩动的手脚。看来女孩早就因为噪音起了疑心，并暗中调查过他了。大叔瞬间起了杀心，他决定将计就计，利用手机将女孩骗出来杀掉。小美果然上钩，和男友开车追了出来。他们一直追踪到了一片渔场，暗中观察大叔的时候，没有发现大叔也在观察他们。小美忽然发现大叔用的鱼饵好像是一小节断指，她瞬间来了劲头，拜托渔场老板看一下大叔用的鱼饵到底是什么。渔场老板没有多想答应下来，但他刚刚碰到大叔装鱼饵的小车，大叔就满脸不悦地离开了。小美见状想要跟上去，但男友认为大叔已经认识她了，还是自己去跟踪比较保险。大叔拉着箱子越走越远，男友小心翼翼地跟在他身后，一不小心把他跟丢了。他并不知道一切都在大叔的计划之中，正要打电话联系小美的时候，被突然绕后的大叔打倒在地。另一边的小美一直联系不上男友，开始怀疑大叔对男友做了什么。渔场老板知道她的担忧之后，告诉小美大叔已经离开了。小美听后大惊失色，立马冲出渔场跑到了山上，看着山路上的碎冰和血迹，她明白男友已经遭遇不测了。此时大叔已经把小美男友绑了起来，并带到了一片荒无人烟的空地。他再次打晕醒过来的小美男友，正要下杀手的时候，听到了来电铃声。大叔接通电话，小美的声音就响了起来。 저 다 알아요. 근데 신고 안 했어요. 그러니까 지성이 죽이면 안 돼요. 大叔脸色一变，将小美的男友扔在原地，立马赶回家处理尸体。而小美一路跟着定位，找到了已经奄奄一息的男友，把男友送进医院之后，她终于想起了报警。然而等她赶回家之后，发现警察们都聚在大叔门口，因为没有搜查令，他们并不能擅自闯进居民家里。小美不断要求他们到大叔家里搜查，却被当成闹事者赶了出去。小美回家之后做了个大胆的决定，她趁父母不注意，利用锁链爬到了楼上。结果刚一打开楼上的窗户，就闻到了一股令人作呕的恶臭。她发现房间里摆着2具冰封的尸体，隔壁房间的地板上还有一个被五花大绑起来的男人。小美两腿一软倒在地上，藏在暗处的大叔来到她的身后，打算解决掉这个碍事的女人。大叔告诉小美，他的女儿得了重病，马上就要去世了，只有用泡过尸体的冰水给女儿洗礼，才能治好女儿的病。原来他是一个被洗脑了的邪教徒，为了让女儿恢复健康，不惜用其他人的生命作为祭品。说完这些后，他把小美狠狠摔在地上，然后将祭祀的圣水倒在小美身上。천수야 천수야 길 찾게 해주소서。他拿起刀想要杀死小美，但好在千钧一发之际，外面的警察听见屋子里的动静，终于破门冲了进来。但不知悔改的大叔竟试图破釜沉舟。这时一声枪响，大叔被警察打中手臂倒在地上。自此这个罪恶深重的男人终于伏法认罪，